白起来，要出去拍鸟，拍不成了，起太早了。啥时候还能早上拍戏？现在在拍戏过程中，我决定出去拍拍风景。今天特别好，在一个景区拍，真的是非常难得。在横店旁边能有一个自然景区。现在手上拿的这个头呢，主要是拍风光的，135的1.8光圈的 Plana 的话，主要是拍景。但是我打算今天拿一个秘密的大杀器去打鸟。来吧，我们去报装备。车里有人呢。看到这是什么？云台，一个这么重的3个亮。这个是坑 S-Line 的600定。OK， 走你。这边是一个水库，然后我去看看有没有鸟可以拍。有一个，那小哥，哎呀，来，这个，啊，在这儿是吧？最大光圈是4，作为一个600的头来说，只有定焦才能做到这么大的光圈。但是光圈大的话，其实对于晚一点会有非常大的帮助。听到鸟叫了，是吧？对，我也听到了。我现在在拿镜头扫，可以看看这都已经拍到对岸去了，暂时没有发现鸟。鸟是不是下班了？哎，不行了，实在等不住了，换个地儿吧。人在镜头在。房子中间右边一米。对。哦，对。这个拍的比较好。对。这个哇！看到没有？它飞到那儿就去了，还是没有拍到它振翅高飞的时候。哟，有了，有一个，哇！振翅。给大家翻一翻今天拍出来的照片，给大家分享一下。希望你们没事的时候也可以多出去感受一下大自然。多干一些自己喜欢做的事情，多与自然交流。